最多就是烦啊，既然就是好像也没有到那么满，我已经印象不中。昨天过来他们有在有互动吗？小巴黎，小巴黎，小巴黎想要出来。他们后来有进去。他在玻璃屋以后，然后他们有出来一下下。就是 Diego 出来以后，然后他们就是到他们这些就是到就正确的 Diego， 然后或者到中间的漂亮的墓区。人性是其实没什么话，还是没有什么。就是那个女生都会永远都是跟在爸爸的父亲，因为 Diego 就是很可爱。我觉得一个房子好像不知道是不是状况不太好，就是感觉他精神很，就是他我不知道是不是心情可能有什么偏，就是爸爸的感觉，就是给我的感觉啊。是啊，他现在我特别他挺聪明的，有时候女生的事他没有什么，就他保持一个距离，管也管了，那两个还是 OK， 他就是很方便，他很积极的去介入，我就不会像之前了。因为我觉得这个昨天有点累的感觉，就比较冰冷。还好昨天先走，就真的让我看到很饱。我已经去了几次了，都差不多。在前方，在那个草丛前方的草丛在吃树枝，不要不走不走一路游下去，就是你有没有去？昨天他很喜欢他继续，我还没看到，所以他应该去玩。他超级喜欢去玩，我每次都有看到他。他早上就说我要下去，我要下去喝水。对，他的路线都是固定的，对，大吉水吧，对，他蛮选择。因为之前尸体比较，就是因为展场小嘛，你再怎么拍他的漂亮照片都没有。之前还有他坐气垫车跟他聊天，他也会嘿嘿嘿。哦，他不会躲，不至于躲。有，因为很难，我们都是自己解释，这到底什么意思？没小巴黎跟他们真的是，
因为鱼鱼最近有时候到台南，就是稍微问一下轮狗或什么的，就是他们在一起的时候，然后去问轮狗，他也不会说直接把这种抱歉抱走，不会吧？就稍微比较信任一点。对，其实都一样的话，嗯，没检查那个东西。我偶尔现在应该也是有两只小星星玩在一起的话，玩在一起，对，然后是一起相处的状态，就是感觉。哥哥偷弟弟啊，然后那个偷是哥哥其中一个兄弟就抱在身上，然后另外牵手还在这样子躲那个很大一坨，因为他没有抱到他的身体，但是他就抢走，他不像是抢到一坨假发的那么的。所以我说，其实大家要理解说他为什么这样偷，他不是他像人偷的意思，而是这个妈妈体型小，他选择了这个方式来带他的孩子。他很早在背或什么，其实他都在 try， 最后他选择用他的脚。只是我们人认为脚接近地面，好像他就一般好像很喜欢用背的东西。因为他就是体型小嘛，所以他脚对他来说是比较有利的，好像是。只是我没有排到，因为才几秒钟而已。因为我说像以前黑猩猩，我带没有，但是就放在头上。那时候我就那我是一直晃晃，就是像马来貘。对，而且我跟那长颈鹿聚在一起，那个男的。对，一个长颈鹿第二个。哦，我们那个